自己做的红烧肉，先来口小苹果。吐了个粉，哎，你是瘦肉吧？给我闺女留一块瘦肉。太香了，瘦肉给我闺女。红烧肉粉条，米饭。
欢迎来到瘦瘦的火鸡面频道。黏糊糊的火鸡面谁不爱啊？还有这流心的鸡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瘦瘦。今天我们吃火鸡面配流心蛋，然后还有两个串串。欢迎来到瘦瘦的吃肉频道，嫩嫩的滑滑的，有耳不腻，咸中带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瘦瘦，今天我们吃红烧肉鹌鹑蛋。汤汁配米饭，快乐似神仙。先是红烧肉、粉条、鸡蛋、米饭，还吐了口粉。你拿个碗来，我给你盛粉条。拍完我再吃。我拍完就吃了。
那在这边说说。孩子要吃粉条。说说留给儿子穿。